你们有没有发现 BM 现在是很多女明星最爱穿的私服，欧阳娜娜 Jenny 就超级爱穿，唯一的缺点就是太火了，断货又涨价，怎么办？我找了几家 BM 分的店铺，百元就可以 get 同款哦。第一家 Go Girl Go， 我呢算是他家老客户了，每次我一刷他们家的页面，有种我在逛 BM 官网的感觉。 BM 经典的格子裙、碎花裙一个都不少，最重要的是呢码数很全，不像 BM 只有最小码，微胖女孩也可以放心入手。第二家樱花 Model， 学生党是一定会喜欢的，因为呢全店的衣服不超过100，他家是 BM 跟韩风的结合，模特的穿搭非常适合普通的女孩子，直接 copy 一套下来穿都超级的好看。第三家 Livy Home， 喜欢 Jenny Lisa 的姐妹们在哪里呢？他家的每一件衣服都写着 Black Pink 的名字，如果呢你跟我一样是身材好的妹妹，千万不能错过他家，穿上它呢分分钟变成性感的辣妹。第四家是我私藏了多年的店铺，特别是他家的针织衫，每一件我都超级想买回家，穿出街回头率200%，绝对不会烂大街的那种，大部分的女孩呢都可以 hold 住。好啦，赶紧艾特你的姐妹一起去买吧。